我是刚刚列车上的111年，1月8号，瑞芳水轰，6:44，手牌热事。1911次哦，就沿线看英哥的全车。在瑞芳，瑞芳站信号。开启车门，1911就沿线看英哥的051/517全车。在瑞芳，瑞芳站，停车，谢谢各位安全导航。好，关闭车门，停车，麻烦。就剩一个花莲配皮指甲，不、哦，这他是直接回去吗？傻眼，都没有听瑞芳一眼。好啊，那我们就是往下走，真的，待几分钟？5分钟。5分钟啊！1秒钟，就闪人了。好意思，这还停了3分钟。最后没有选择瑞芳队，我后来选择310。但是那个点也不好，那个点没有去那个最经典的点。好，刚才自己就能买。